小犬台风过境呢，台中呢大坑柑橘产地是超过40年的老丛柑橘树断裂，枝头上呢满满的果实呢就这么报废了。北屯大坑山区的果树呢栽种超过100公顷，目前评估呢损失呢是将近了20%。沿路来捡起呢一颗颗呢在排水沟里的落果，农民的心在淌血。长约1公尺的竹子正努力支撑着整棵柑橘树，在多处绑上红绳，就是要避免柑橘随风摇晃。都昨的风足透安尼摇，阮惊这会离歪。即马这个柑仔若生啊足重，你若互离歪吼，这歪就拢受损啦。啊，你要等到这歪吼，这种细歪啊，等到这大歪吼，足侪年的啦，叫它伊会影响到明年。像乌青这皮都受损了。这个柑橘都没有用了，都坏掉了。哎呀，这台风呢对农民受损哦很严重。手上这颗柑橘虽然没有落地，但因为强风大力摇晃碰撞，果实的表皮呈现青紫色，且局部溃烂。再走进山坡地，一旁超过40年的老藏柑橘树断裂，仅剩下1/3的树干，枝头上满满的果实就这么报废了。沿路捡起一颗颗在排水沟里的落果，农民的心在淌血。台中北屯大坑山区果树种植面积超过100公顷，农民目前评估落果损失将近20%。有断去的啦，啊皮肤受损的啦，嘿啊，啊落果的啦，就这样啊。这受损哦，至少也有1成半。至少1成半。哎呀，这个都是的。安尼摇伊会落去啊！啊，我就是用手都给绑住安尼啦，才不会摇晃啦。嘿，啊不然伊若摇晃吼，本来是。那风太无来，咱这个果皮它会很漂亮。啊，伊拿呢摇来摇去，这样吼都会受伤。柑橘下个月要采收了，眼看大量落果影响收成，农民们只能期盼台风赶快过境，降低灾害损失。